打开腾讯视频，首页搜索令人心动的 offer， 更多独家视频、精彩花絮等你来看。在近十年来，诉讼可视化运用的越来越多了。首先，他的举证责任是由对方承担的，所以我们推断上传的行为属实。骗子，这怎么预测呀？来了来了。无法判定成绩，请到一号会议室。在今天的课题里面呢，各位都不能得分。本节目由呵护你的肺、呵护你的美、呵护你加班不累的京都念慈庵独家冠名播出。本节目由拍视频双双双防抖的 5G 视频手机 OPPO Reno 3 Pro 联合赞助播出。用麦满分的早餐，一整天都好。本节目由麦当劳早餐特约赞助播出。本节目由有本事的惠普安慰轻保本行业赞助播出。为热爱向前的旅途，万怡酒店与你一直相伴。本节目由万怡酒店燃情赞助播出。上直问补求职短板，赢令人心动的 offer。本节目由职前教育平台直问赞助播出。欢迎各位来到腾讯视频自制的国内首档律政职场观察类真人秀，令人心动的 offer。最喜欢录这个节目了，来感谢一下我们的合作伙伴。我们的节目是由呵护你的肺、呵护你的美、呵护你加班不累的京都念慈庵独家冠名播出。本节目由拍视频双防抖 Vlog 得心应手的 5G 视频手机 OPPO Reno 3 Pro 联合赞助播出。由麦满分的早餐一整天都好，本节目由麦当劳特约赞助播出。本节目由有本事的惠普 NV 轻保本行业赞助播出。好，今天我们依然有毛毛毛不易来跟我们一起预测。欢迎毛毛。因为上次毛毛很用心的跟着我们一起看，觉得最后没有预测的机会。嗯，那我想给我们的实习生加油打气的这个过程当中，应该把毛毛的这一份加上。同时，我们要恭喜一下毛毛发表了个人的第二张新的专辑，叫做《小王》。恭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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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小王是谁？小王是他。不上。哦哦 ，sorry。嗯，他本人叫王维嘉，毛不易本名。然后希望周震南老师可以买几张。哦哦。我没有吗？我们都有，就你没有。就是我们都会获赠，而你是要自己去支持。那楠楠的专辑你买过吗？嗯，小猫太可爱了。对，我们祝贺一下小王的发行。祝贺祝贺，大卖大卖。谢谢。好了。已经是倒数第二个课题了，我们一共还需要三次机会点亮两盏，对不对？嗯，那这个课题对我们来说都非常重要，因为如果这一次我们预测失误，我们就把所有的压力放在了最后一个课题了。所以呢，为了让最后稍微轻松一点，我们本期绝对不能错。好吗？ Okay. 好好 好，来，请看。我等着你回来，我等着你回来。好，雨辰今天容光焕发，有没有？有吗？每天起床第一句，先给自己打个气。哦，今天弄了个头发。哎，小何今天也气色好好。今天气色都好好，满满的正能量。这是。我们今天什么时候发布课题啊？不用着急，马上等他吃完，回到工位上待个两分钟，然后律师们就该说好，我们现在要去会议室。注意一下哦，大概十分钟之后吧，大家去会议室集合。十分钟之后，一号会议室。好，柴律。真的耶，开始私下开代教律师玩笑。好，柴律。对，柴律这个。那王律会怎么发布？大家十分钟之后来这个一号会议室，四点一刻啊，大会议室集合，好吧？哇！
啊啊！你们跟我说话吗？我们在欣赏你的帅气。谢谢谢谢谢谢。真会说话，徐律徐律徐律。吃完了吗？我们一号会议室啊，十分钟，一定要这样。也很好笑，你听你听你这个，大家我们十分钟之后到一号会议室集合。所以这次呢，第二个课题就是要分组。今天是很慈祥吗？很慈祥的发布两个需要熬夜的课题。对，熬夜的都是精力。用餐结束，收一下吧。律师，史律师，我们在这个会议室吧。行，您就坐这边吧，我通知他们过来。来了来了来了，王律师，史律师过来了啊。怎么有一种终极课题的感觉了？阵仗好大。嗯。哎，石老师好。石老师好。我感觉啊，就看这个架势是个大案子长。完蛋了。好想停呀！哎，这种焦急的等待。那我过去。好。出来了出来了出来了。哎呦哎呦。大家好。我们到那个第一个会议室开个小会吧。好好好的。过去呢？过去洗手间。哦。你们先进去吧。律师您好，您好，您好。这边坐满了。你们坐吧。面前再拿一个啊！看过去，我妞儿太可爱了。刚才那个加速真的太快了。到齐了吧？到齐了。啊，八位实习生。史律师，我们律师事务所的重要的高级合伙人律师，主要是做涉外的和非诉领域的业务。也是 LB 2017年的最佳女律师之一，非常有名啊！大家好，谢谢金律师。哦，好厉害，业界大神来了。史律师现在接到的一个非常重要的非诉的一个案件，这个案例我们各位下一个课题进行研究。非诉讼业。跟诉讼业务是相对应的，就是不用去法院。嗯。哦。然后我们先请史律师把这个案件呢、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就大概的介绍一下主要的一个案件的事实。好的。这个客户呢是一个国外上市的公司，叫 HIC， 也是一个全资的外商独资企业。HIC 的一位离职的员工吴胜，
他之前在公司是 IP 的一个助理，因为他工作态度不好被公司解雇。当时解雇的时候，人事部门跟他就这个赔偿金是有一些争执，所以胡胜呢在离职以后的一周左右呢，在社交媒体上举报 HIC 的销售总监 Tim Wong 在销售的过程中间有行贿的行为和损害公司利益的行为，而且贴了一个邮件的截图证明他说的这些是真的，所以说影响非常恶劣。HIC 的客户呢，现在是非常的关注这个消息，也提出来说，如果真的发生行贿的话，他们希望要停止跟我们的合同。目前需要处理的主要是两个方面的问题，一个是现在媒体上面的影响怎么处理，怎么减少损失；另外一个，现在客户来询问，并且说要终止合作，我们怎么办？可能之前我们做的比较多的一些诉讼的项目，如果飞速能够把风险控制的比较好，是可以避免走到诉讼或者是仲裁。另外一个，大家也知道，这家客户是一个境外的公司，这个也是一个涉外的业务。哦，他们擅长的领域来了，小蔡和梅珍。我想问一下，所以我们最终呈现出来的东西是一份给客户的说明函，这样以 PPT 形式来做，需要给客户的分析和建议采取的措施。苏律师，所以我们的客户是美国总部还是说？美国总部。没问题的话，我们各自回到位置上面研究这个问题吧。初步的文字在6点给到我们。好，是吧？一个头两个蛋。就像我说，直接把这个 team 开了。虎妞又开始上班了，社会我续姐。我们要赶紧定一下分组情况。OK。团队。要考虑到这个涉外因素。飞速这块实力要平衡一下。对于飞速这个课题的兴趣程度的话呢，梅珍和昆廷都是表达过的。昆廷有语言优势，他对外资客户的逻辑理解能力应该是比较强的。梅珍他在好的律所也做过，他对这一类法律服务的布局他是有概念的。很有可能梅珍有很多的点可以帮助到其他的队员。我也很期待他的表现。他俩要分开了。对对，就是梅珍跟昆宁肯定拆开。那现在说一下分组情况吧。分两组，第一组呢是浩源、运晨，梅珍、邓冰莹，第一组。这组真的好强哦！哇！第二组是昆廷、郭旭、俊杰和李晨，好吧。然后昆廷是这一组的队长。头皮发麻呀。梅珍是这一组的队长。梅珍也是第一次当队长。对，6点之前 PPT 形式发给我，好吧。啊，现在可以讨论起来了，好吧。去会议室了。去会议室。我有些想法，我想和你说一下。
把电脑带过去。穆云真，缓了一缓，起不来身，缓了一缓，走了。我跟柴律这组合体，然后你们两组，他们这组是有很强势的优势，就看看我们这边他们四个怎么样发扬自己最大的长处，然后去表现出来。对，嗯。再说从目前为止的成绩来看，你们这组需要背水一战，有好的表现的话，可以直接就把这个差距完全就缩小。对，我们这个思维如果说拼了这一次。可能就共赢了。嗯，用心良苦啊，大反转的一个好机会。走吧，会议室。静姐，嗯，来了。我这次还就真挺想赢的，虽然就是对面的分组真的就是很强，因为我赢的次数太少了。我们会议室说。哇哇，真的是哇，精彩，真是没想到会这样分组，是不是？对，完全没想到，这是一次从分组就已经充满戏剧性、充满看点的一次课题。大家律师们真的是用心良苦。对，因为其实实习已经临近尾声，有很多的实习生的进步，如果不给他放到一个他自己可以有表现的位置，他可能你看不出来。对，就是大反转的机会。这为什么有一种吃瓜心理，好想他们赢啊。嗯，是吧？咱们这节目太好看。搞事情的节目是不是？我真的，我看到那四个就昆婷当队长，我就已经他说头皮发麻，我是就是一下我血就冲上来了。嗯，我也很期待他在这一次的表现，我觉得他综合实力可以往前走的，但是他没有被激发出来。他其实是一直没有碰到他适合的课题，那这个真的其实是他一个发力的时候了。对，然后再加上俊杰、郭旭、李晨，我就觉得他们四个，我真的希望他们可以很好的表现。嗯，是。但是刚才有说到这个非诉讼课题，我还是想请岳律师再帮我们科普一下，什么叫做非诉课题？对，首先我们先说诉讼课题。诉讼的话，一般来讲就是这个事儿是需要到法院或者说仲裁机构去解决的，是要对听的这种。非诉讼业务，也就是说除了诉讼业务之外的一些律师业务，像说日常的这种法律顾问咨询啊，做一些法律分析，包括说像公司上市的话要做一些法律文件，你有公司想卖给我，我委托律师到你那儿做个尽调进行谈判，这些都属于是非诉的业务了。对，哦，所以就像我们这个案子还没有说要去跟这个胡胜打官司或者诉讼的这个问题，它其实更针对的是 HIC 公司危机公关的任务。对，这个感觉特别像一个宣传团队要干的事儿，就是危机公关。公关啊，律师怎么用法律去危机公关啊？其实我们更多的是配合这个宣传团队也好，或者说公关团队也好来做这个事情，因为很多事情都是涉及到一些法律关系的，就会需要律师从法律的这个角度给他整个做一个分析。那如果说是真的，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后果，如果说是假的，会是一个什么样的后果，不管是真还是假，在法律上可以采取哪些途径，还要预判这些途径所带来的风险是什么，包括说对方所披露出来的这些内容会对公司形成什么样的法律上的这种风险，需要怎么来解决。然后还要搜集好相应的那种资料和法律规定，整理出来，整个等于说是一个分析报告，交由给客户，客户再根据他们策略的需要来决定说我选择哪一条路来走。等于说我先从法律上给你兜一个底儿，然后再跟你相互进行一个配合。好在这一次是这个团队战，又是50%的胜率，有没有信心？有。好吗？有吗？有。好，我们看看这个课题他们的备战情况怎么样，来请看。
们现在四个人先这样，因为时间紧，把每个人的观点我们先说一遍，然后呢分一下工，我觉得比较重要。可以。我刚刚和那个郭旭聊了聊，然后我们大概有一个思路，因为这一次我们在6点钟要给到的是一个 PPT， 我们可以先把一个 PPT 的模板弄起来，因为现在时间也不多了，我们两块一起拉，好，拉出来，然后内容我们先把大致框架拉出来，然后再往里塞东西。对对对，咱们四个里面谁是最会搞这些格式然后美观什么的，因为我觉得 PPT 上面的文字一定要很精简，不能再让客户自己去查啊哪个是重点，可能就几个大框几句话。然后咱们除了菜菜之外，咱们三个你觉得谁是负责搞 PPT 格式的那些 PPT OK 吗？行，这次我们的方面就是要很全，然后各种就是像刚才俊杰说的，其实框架就是这样的，我刚才稍微写了一下。首先我们的框架要从事实问题开始说，那事实问题都有什么问题？一共有两个人，比如说这个 team 他干啥了，他可能去贿赂了，他还可能会有关联公司的问题，那我们是不是就要查是否他真的有关联公司的这样一个行为。然后还有就是胡胜都干嘛了，胡胜他可能拿了我们的一些管理员账户的一些邮件，我们要跟他进行怎么样一个沟通，并且他还往平台上发东西了，那我们是不是还要跟平台联系？对，但是我想说是，就是从第一步事实问题上。队长不是昆婷吗？没有，因为他刚才说了他跟俊杰讨论了一下，所以他说先他们讨论的结果。就是 Team 和胡胜两个人的所有行为，我们要穷尽他的所有行为，所有办的事情我们都要给他进行一个核实核对，是不是真的有这样的事情发生，这个是让公司去查的，我们要给他一个方向，对，给他一个建议。对，然后第二个问题就是解决，解决不是分了两点吗？一个是说对那些有疑问的客户的询问问题怎么答复，另外一个就是说对那些想要终止的客户怎么挽回，这两方面嘛。其实我觉得我看了半天，然后第三个其实我们要说一些风险，比如说他会有一些涉外的因素。他们有什么涉外因素？你觉得？你可能说风险里面分析一下涉外，并不是说法律上适用不同，反正就是你这个涉外的点一定要有。对对对，我的看法就是说，首先我们分两个主体，第一个是他的母公司，第二个是他的子公司。Team 是在子公司底下干的事情，这个胡胜也是在子公司底下干的事情。但这个子公司做什么事情，现在对母公司造成影响了。但是子公司独立于母公司的，它是受母公司控制的，但是它是承担它自己的一个法律风险的，在中国的境内，中国的法律底下，它不涉及国际上的法律纠纷，因为它这是一个合规的公司合规问题，然后它是一个涉外公司，这个涉外能不提吗？我觉得他说的涉外是在呈现上，就它是个涉外的东西，我就觉得一定要提，就是你即使提错了这个点也要一定要提。等一下，别着急，复杂问题简单化，一定别乱，别乱，还在方向上讨论。我们先讲一个前提，就是这件事情只能赢，好吗？就必须赢。我们先种下这个种子，好不好？一定要有势力，然后要有信心，好不好？有，好的，冲！我大概先说我的想法吧。我觉得第一步是给他一个我们的沟通方案，然后沟通的人就是有媒体，然后有这个当事人，再一个就是客户，就是那些合同的事情。然后再一个就是内部的就 stakeholder 的沟通，因为这两个东西可能会涉及到民事和刑事嘛，这个我觉得主要的还是合同下面的问题，你们觉得够吗？我觉得就是媒体肯定是我们重要的点嘛，然后这个我想到的比如说第一个是山嘛，然后还有就是可能会发声明。我觉得对于 Jack 的沟通可以展开两个方面，其中一个方面是安抚，那就是因为他们自己公司之间是有矛盾的，这个矛盾激化出了他想要把这个事情捅出来。哦，对对对对对，这两个组的切入点完全不同。然后其次是他对于公司名誉权侵权，那这样子我们去警告他。警告，我觉得对于 Team 的方法就是主动自查，可能就是说先要做出一个停止职务啊这样的一个状态。对对对，我个人现在感觉啊，就是石律师说的那些东西也它分成两个方面，一个是沟通和执行，就是我们的方案方面啊，是，还有一个是风险提示和风险控制。对，风控我先写一下吧。
就我们最终的 PPT 一定要把这四个点全部说明白。对，是先把大的框架理出来，然后再走。我觉得这个框架是没问题的，我是同意这个状态的。我也同意。这两队完全是不同的风格。那这组感觉都很有条理。你们在查相关的法条，一个个丢给我的时候，我就先在写这些东西，我先把图画出来。不要着急啊，美珍，不要着急。不急。你着急吗？这次还好吧？我觉得我们效率很快了，不要着急，不要着急。我们东西基本上都出来了。急我倒是不急，然后我只是在想怎么可以更好的把它讲出来。对，怎么完善它？我对你们还是很有信心的。我对我自己没啥信心，但对你女们很有信心。就他们俩在我都很安心。所以你们俩等一下分工，就是把那些具体的法条和那个法律的东西就能找出来，是吧？我俩做文字工作更多一些啊，然后你画图，你把大纲那个弄大纲和加 PPT， 你告诉我们要塞下什么东西进去。对，你说要加什么字，然后我们俩就在这写，对，我们俩就在那弄就。然后小孩就画那种，对，缺什么我补什么。好嘞，收，把它收一下吧。那开始了。这组完全不一样的，大家都很稳。第二点，几个重要的法条可以给我了吗？我现在给你，我把违反那个海外反腐败法的东西放在那里了。如果美国这涉外这一点的话，这个是要谈到的。来，浩然，先给你。那边完了是吧？啊，我们可以开始整了。我把你这页翻译好了。他们还要翻译。我觉得还可以加一条，就如果真的发现了这件事情，我们会怎么做？我涉事人员嘛，也不要绝不姑息，不要这个。浩源又开始来他的失言失语，也绝不姑息。好嘞，我觉得我们差不多可以先把那个 PPT 的模板找出来了，对，做起来，我们这里也要快完了。我这快好了，加上那条，我这里好了。行。然后这些是他的诉求，我们后面一起给到他。他其实就是要维护公司的形象，就我形象好了，你就不会走了。但是呢，你跟我讲，比如说你现在你不是学法律的，你现在知道了这些事实，我也知道这些行为，我也知道你跟我讲了一些一二三四，我不知道你给我这个方案是针对我的哪个诉求。哎，打扰了，现在四点啊，还有两个小时，然后写起来吧，还是。谢谢经理。谢谢经理。如果只局限于到一二这两个，只有两个小时了。过去你查到 Tim 的话是怎么做 ？Tim 他是一个高管，可能有一个行贿，然后是为了公司利益嘛，就可能会是你这个 HIC 子公司的行为。定义成公司行为。除非你先别插话，我想跟他讲完。然后除非。你继续。抱歉。我就想快一点，因为我们觉得我们框架要重新搞了，对，我觉得框架重新搞了，我现在有点着急。这样吧，我先把我的想法讲一遍，但是最后我听队长的，最后我听队长的，我是这个意思啊。我们不能说给他一个直接的定性，我们要给公司一些不同的思路，然后让公司自己去选择怎么解决。然后我懂你的意思，你的意思就是说我们直接从两个诉求来插手，然后把不同的对象的一些行为和可能性插入到两个诉求里面。但是如果你从这两个问题入手的话，我们具体的事实和行为应该插到哪个向下里面去呢？但是我知道东西不会少，但是逻辑感不会那么强。而且他的诉求其实并不只是说他纸面表达出来的诉求。我知道啊，怎么把这逻辑绕过来。他大部分的时候还是在听大家讲，但是他其实作为队长，他应该给一个大概的方向。你有没有发现一个问题？我现在就说一个问题，没有一个一致的观点，我们先用一个一致的观点把一个东西先出来，不要再争框架，我们先给出一份合适的。昆廷的那个压力肉眼可见，他其实很想做好，是，但是他确实也没有找到切入点。法律，哇，周咖啡啊！对，我来定一下神，有点紧张。加油，没问题的。我想问一下，做队长你有什么建议给我吗？我第一次做队长。首先，你的核心竞争力是什么？自己想好。然后呢，每个组员自己的特点是什么？有没有可以补强你的？如果补强你的，你让这个组员在你弱点上面多花时间。
那么如果说整个大的方向是对的，嗯，那我觉得你没有太大的需要顾虑的地方。要早听到这个就好了。这压力好大。没关系，尽力就好了。不要担心，努力就好了。你们团队 OK 的，有足够努力。那我好好努力了。嗯，好努力哦。即便对手是一个老鸟，对吧？即便对手是一个老鸟，我是过来减一下压力的，我怕我太紧绷了的。谢谢柴绿。嗯。我都没有咖啡喝，你们都有的喝。不，你待会儿给你单独做。我刚才跟他们说。我开玩笑的。你不是。好好好，加油加油加油。你特别担忧吗？哎呀，我因为我对他这方面的就他是没有，不用太担忧了，爸爸妈妈总是有放手的时候了。好，放手放手。对啊，不放手永远不回。好，放手。好暖啊。哎呦，蔡坤廷这对看着还是有一点人龙无首，然后这个感觉乱七八糟哈。小蔡他们这一组的话，就是大家都有点摸不准头绪，好像彼此也没有一个非常幸福，就是信赖还都没有建立。很简单，他们没有形成自己的秩序。对，没有。有秩序了之后，大家就可以开始工作了。就像刚最后那个柴律师说的，你的核心竞争力在哪？他的意思就是，你作为队长，你先把你自己控的那一部分控好了，然后你不足的地方，分析别人能够弥补你的地方。再来弥补。是，那当然如果大家都不强的地方我们就一起尽力，那如果有这样一个秩序的话就不会乱。但另外一组就很恐怖了。对，另外一组一上来先队长先打气，我们先确定一个方向，我以为有啥呢，就是要赢。你虽说这句话没什么实际用吧，但是他挺打气的，其实也给了大家很多压力，就是我们强的都在我们这队里边，如果我们不赢的话就打脸打得很厉害。他们有一种很可怕的感觉，就是已经上来有点工业流程化了，就是这个做完交给下一个，就流水线操作了已经。你那边好了吗？我这边好了，我这边已经帮你翻译完了。我就好快了。梅珍他们是直接从诉求入手，对吧？客户有什么样的诉求，我先抛开案件本身，他先从诉求入手，然后先打好框架，然后把案件补进去。然后像昆宁他们呢，就是先从案件本身入手，对，他先从案件的本身的这种分析入手，其实都没问题。嗯，只要你能分析得下去，你把这个逻辑性给分析下去之后，最终都落实到这个诉求上面，能够解决，其实框架都没问题。问题就在于说，过去他们定的有点慢，定的有点慢。嗯，会不会是因为他们其实都还是有一点觉得强者都不在我们这边，所以谁也不敢说。就是我的组员说的就是百分百对的，缺个一锤定音的人。嗯，就像昆廷也好，梅珍也好，因为某一个专长的能力突然被定成一个大的一个委以重任的时候，确实会有点慌乱。对对对，他这个被委以重任的时候，这个心态还是会有一点波动的哈。毛毛一定是不愿意当领导。我当不太能当领导。那如果你非得要当队长呢？我当队长吗？不对，你自己做音乐不对，你说了算吗？其实一开始也没有，最开始也还是很觉得自己得不配位的一段时间。嗯，什么时候你觉得自己到那个位置有点慌乱？从比赛出来之后，就还是比较面对，尤其是一些表扬的时候，你会觉得其实也没有那么好，或者是我有更多更好的人。嗯，但是后来一想，也还是挺好的自己。包括公司也好，或者是其他合作伙伴，他们把精力或者是舞台留给我，肯定也是有一定的考虑。对呀，那我们有的时候往往会对自己有过高或者过低的评价，都不是客观的。嗯，所以基于对其他人的信任，然后更加信任自己。嗯，楠楠当队长是开心的吗？我其实很开心的。没有，我一开始是，就是听到这个事情的时候，我是懵的。嗯，因为在我们团刚成立的时候，然后我们第一周以内就选了队长嘛。嗯，在选队长前一天晚上，我还跟我隔壁的那个团员，我俩还坐一起，我说，赶紧把队长选出来。我们还在想这个人选那个人选，我们私底下在聊嘛。后来第二天有人投我的时候，我就一脸茫然，我说，我当时心里真的是疯了吧，就是。怎么说，因为队长你有些时候不能再那么的说你想做什么就做什么，
你不能只在乎你的情绪了。嗯，我会觉得说不是队长的时候会走起路来比较洒脱，也做些事情不会那么的瞻前顾后，对，顾虑那么多嘛。当然也有毛老师说的那种德不配位的感觉，但是其实最大的还是那种压力吧，就是不知道怎么走，又没有当过队长。你之前从小到大当过最大的官是什么？体育员。对，就是40分钟的课，然后跑步完就给大家发球，发羽毛球拍，完了把这些整合起来收回来。只管过球，没管过人。对，真的。到后来，其实慢慢做着做着，也在跟队员学习。因为我是觉得队长的责任不是说我要带领整个团队，嗯，我觉得而是你要以身作则，把这种责任传递给大家，让每个人都是在做队长的这个事情。我觉得队长只是一个职位而已，对，这样的一个感觉，不是说我在带，我没有资格带大家。对，大家都挺优秀的，这是很聪明的一个做法。对，我觉得领导就我不去要求你，我要求好自己。那这样的话，至少我在这个队里面会有一个很好的形象，那大家至少可以知道劲儿往哪使。对，我们看看后面还有一点点时间，他们能不能准备的得当，然后最后完成一个很好的报告，好不好？好。好了，我知道我的着重点在哪了。说，来来来，就不纠结。然后以我的这个方式来看，他们的思路应该可能跟我理解，就是他们是个大公司，我是不懂中国法律的。中国法律问题，我关心的点肯定是你的法律的有效性。嗯，以什么东西，他们国外都是讲法的，所以不能含糊，就是还是不能含糊。所以我叫你们能用你们能力找出这个有理有据，对，有理有据，有理有据，他们很看 reference。嗯，昆廷被柴律师一点驳回了，立马就变化了，上道了。那就按照我刚刚说的，然后你们把这法律的问题就弄好，然后来框架干嘛的，我最后再想一想。可以。好，那我们先把内容先做一些出来。我们的大概思路其实都是一样的，但是怎么在 PPT 的展现方式上是几条线或者是几个方面大框框，然后里边拉出细节。你们怎么做到 OK？ 只要把这个法律关系可以很简单。这是昆廷讲到的，第一是管辖问题。是适用中国法管的，然后我们才引出下面的这些东西来。对，二是告诉客户入手的两个关键点，两个关键点，一是胡胜嘛，我们把他行为一个一个列出来，然后再去找每一个行为可能触犯到的法律，去用哪一条来规制。对于这样的行为，我们分类讨论处置的方式。对，对。对于平台，可以比如说先发函告诉他，让他删除，如果他删怎么样，如果他不删怎么样，还是一个处置的分类讨论。第二个就是 Team 王，是吧？对。Team 王其实他的行为算是行贿嘛，对吧？这个我觉得要查证到底是否有。对对对，把它细化。然后如果他这些行为都属实的话，就涉及到昆廷讲的用什么法律去评价他。对对对， Team 王这边还涉及到一个关联公司嘛，这个因为他是不是关联我们也不知道，所以也要查证。这个处置的方式其实我们这里进行一个大的分类讨论，这是其实我觉得客户最想听的。对对对对。然后第三点就是针对诉求了，我大概的思路是这样，就你们还可以改。我觉得涉外这个点一定要提，就算他的全部的都是用中国法律去评价的，但是因为他是一个涉外的外资公司，那么你产生的一些影响以及你挽回的一些困难都要给他列出来。嗯，找一找，查一查。嗯，是对的，过去的这一点是对的，大概是这样。大概咱们的 PPT 就按这个逻辑来，然后有什么要补充的我们再往里加。三辆搞 PPT 吧，先入手关键点先写嘛，再改。可以，我们两个同步进行，然后我先去列行为和那个法律关系。可以，李晨你做最难，好吧。这个要写吗？内部合规审计，如果是属实的话就开始分析那些法律了。那你其实还要先查证我们之前是不是确实存在他举报这些问题。对。拼什么意思？先说 team 吧， team 先要靠管行贿。快点加快速度。对，然后你就把这个扣好，然后就起诉。很优秀，太优秀了，感觉这是赢定了。有了李晨在给我编辑这个。李晨太会做图了。没有你做图我们都怎么办啊？太棒棒了啦。对啊。来来来，你要怎么样啊，他们这个感觉好像挺有信心的嘛，我一看他们的。
好好，那页有一页也写错了。凯蒂。对。Okay、好。诉讼解决方案。对。好，往下走。这页就没有了。没了。他怎么去骚扰我们这组呢？哎呀，完全没有嫌弃。人家情商高、哦。告知后续操作，然后如内部合规审查。别如了。不用加，就不要再加了，太多了。进行内部合规审查，你还要加一个如发现相关问题。不是啊，我是说你这个合规审查只是后续的操作，你要把后续的操作。他们成品了吗？他们想到了合规审查的问题。合规审查，厉害喽！这个有点出乎我意料之外。一个小时，我们差不多可以着手做 PPT。你坐后面指导，我来跟他一起弄。字都这么仓促，我的天！这里要不要加个英文？加了吧，你们这几页就加吧。加了什么来着 ？Basic facts。顺利吗？顺利。正在做 PPT。快结束 PPT 是吧？哎，刚才六点钟，这个要反馈给客户，六点钟，好，所以准时啊。好的，不要拖延了啊。现在来不及了，我感觉，五点了。我们还有什么东西嘞？还有这么多。这些都要用这些做吗？啊，因为现在还没到展示阶段嘛，你不用做得很漂亮。就是那个漂亮肯定是要做的，但是就我们现在可以慢慢来。时间允许的情况下，我们现在可以慢慢来，不着急。对，我是一点都不急的。小何这种一定是心里有底，真是要逼死我。我先把这个图片给弄一下。好哥。受不了这种刺激。到这个时候了，这一期真的开始做封面了。浩哥，弟弟，不要这样。弟弟不要。我们两个老年人受不了的人。不是，先做个封面嘛。快，完美。咱们不要玩心跳行不行？咱们稳稳的，早点弄好。疯了，都疯了。我要焦虑。已经疯了。我跟你讲，这一页调了十多分钟了，前面的 PPT 都没做十多分钟。好了没？好了，可以了。我们不就解这页了，快！专注，急死了，真是要逼死我！5:30只做一封面，急啥呀？肯定能做完。好的，做不完你背锅。我背锅。美国的问题还没谈完。对，浩源还要加信息呢。我们先把最后一页加了，然后让浩源把他那个美国的高大上的加了。要解分析后面的诉讼解决方案。我们4还没有加，快一点，来不及了。淡定，慢慢的。小何好淡定。好了，不管了，往下走。清风公司与清风公司之间。PPT。哎，这一页还没改，快先点开这一页。有什么？与 Team 与 Jack Who 之间。快，来不及了。来了，新鲜出炉。好，做个目录。对。好。我发群里，你小何那边直接摘目录好吧？来得及。急死了！哦，浩源那是急的时候。不是。什么 ？Team Who 是谁 ？Team 王 ，Team 王。你们搞得我也很紧张。呦喂！哎，我的天哪！哎呦我的妈呀！紧张，我操！心跳回忆，今天是。更新一下啊，还有10分钟。好，谢谢。把邮件写好先。看看解决方案还有没有什么可加的。格式有没有出问题吗？邮件名、文件名改了吗？在哪儿？是这个吗？在哪儿啊？你们真的把我搞疯了！在哪儿？发了吗？没有，正在发，马上。肯定不是这个。快点！不是这个，就刚才那个。你把刚才那文呢？打开，这个，对这个。你先凑，来不及改了，就这样吧。对 ，OK。点。好，发送。好，发
他发了，哎，人家都鼓掌了，我们也快发吧。发了吗？马上，快点快点啊！发给你了，发给你了。一定要准时发。哎，康东，哇，好紧张，不容易，不容易，不容易。我好累啊。怎么这么多的纠纷？是不是上个厕所？发完了就开开心心啊。还可以啊。我觉得可以啊，我觉得这块写得很好啊，这个。这简直完美，这个。完。我也觉得，真的。我要出来了。来来，看一看，看一看。翻吧，翻吧，翻吧，我看一下大框先。凉了。我看徐律一直在摇头。啊。哦。啊，你看，你们看徐律的脸。咋了？别看了，别看，别看了，别看了，偷回来，偷回来。哎呀，早知道就多搞，哎呀，怎么就结束了？我以为还要继续吧，就深入的再弄一弄。你咋知道徐律师在看我们呢？你再给我看看我的思维导图，我写了个啥呢？让徐律师摇成那样。啊，完了，糟糕！我觉得要法律问题错的都是我们俩背锅。就我们俩背不过就可以了。不，你们多做了还让你们背锅，我们是人吗？我们是人吗？没有，这个锅一定我们扛。对，你也可以说何玉成在这里就做了个图，其他啥也没做。小何好会调气氛。对不起。没有，对不起。不要给我们有点信心好不好？我可以，我们可以，真的，我可以的。我收到了啊。辛苦了。我们晚上再评议，然后结果呢，明天早上再告诉你们。好的，你们可以休息了。好，谢谢经理，谢谢。那今天晚上可以吃个好饭。收到了啊，辛苦了。明天早上通知你们成绩。好。我明白，谢谢经理叔。哎，好。那我们的东西会不会有点少？对，你们今天说这东西太急了。怎么样了？你们交了吗？怎么可能没交？没交我们就完蛋了，好吗？那你们最后 PPT 多了几页啊？10页左右，10页一样。哎，看到你们跟你们做10页，我都哭出来了。看，好，这是分析是吧？对，你这个好点呢。你们跟我们思路不太一样，我觉得。你们是啥呀？你们看我们 PPT 吧，所以说不清道理道不明的。嗯，晚点发给你们。你们收拾一下吧，我们就弄完就先走嘛。我们一起回去了。走吧。我们走一边走一边说。啊，桌子闭了，好吧。今天过得好快啊。感觉莫名其妙就做完了。你们做完今天什么感觉啊？就是我们现在整体感觉就是我们讨论出来的东西。好像没有完美的呈现，弥补有出，显客有终，草草收工，感觉出不太来。啊，你现在还在工作状态里吗？就这个课题搞得很懵。不用紧张，不用紧张。好累啊，现在。我知道你那种感觉，就是其实是心累大过于那个课题本身，是不是？一直做队长，然后我还这个样子，我真的是很可惜，完全没发挥到任何的作用。先别讲，别这样自我否定。漏了一条，上面写的下面没写，应该有第三点的。就是昆婷是有想法的，然后就可能我们仨都没在国外待过，然后就不太理解他的那个点是什么，就一直在反驳他，然后。开始反省了，可能应该听菜菜的要好一点。嗯，我不应该跟他争，就听他的就好了。其实就是一个队，得有一个人是负责来把控整个局面的，不然就会很乱，大家都有大家的想法。
道个歉吧。对呀、啊，感觉好对不起菜菜呀。突然就结束了，不在意输赢，但是我觉得我是一个队长的时候，就比较在意。给你展示这个。小何，就是要劳逸结合。下面给大家带来京剧《恋人在十月》。念完了再出来。小吉，有没有想我？哎，你没有发现我剪头发了吗？没有哎，我都没来得及看你，正看二期了。嘘。哦，一次。啊？啊？这是什么？为什么来这里？你觉得吗？在丛林里一起吃午餐，真是太棒了。你这身体没有什么大意是吧？烧鸡真是太好了。喂。啊，经理好。嗯。金律师你好。对对对，我跟李晨在一起。嗯，好。好的，好的，明白。好，好，好，金宇再见。什么情况？金律师说，一会儿他会拉一个群，然后把那个史律师也拉进来，然后他可能会以电话会议的形式跟我们说一下今天报告的事情。哎，是音频会议啊，还吃啥啊？食之无味。哇，怎么突然就这样子了？我头都大了，现在。昆廷最稳的啊，都有波动了。我没有吃不下了都。哎，早知道就在办公室等着了。哎呀，快点说事儿吧。说话呀。咋没有动静啦？哎呦，来了，过来，过来，过来，来了，来了。大家看一下，还有没有其他的同学没进来的？哎，史律师在吗？大家好，我在，我在。哦，好。史律师，你把那个反馈先说一下吧。好的。我看了一下大家做的一些初步的分析，非常的详细，内容也比较多哈。这么短时间里面，但是就是做给我们自己看，不是给客户看的。给客户汇报的话，以现在这样的形式会显得比较拖沓，所以的话请大家再把我们 PPT 再精准精炼，并且呢是从你如果做一个客户，你想要听到哪些的信息，你想得到哪些的咨询的意见，从这个角度上再修改和补充一些。就是客户明天几点过来？要见客户。客户明天是12点。啊，12点过来，然后对，就是我们需要给他现场做 PPT 汇报。对的，用 PPT 给谁是进行汇报。然后呢是英文。哇，英文汇报。但是呢可能还会有一些问答环节。那个律师，我主要是这些要求。好的，还有什么问题吗？没有问题，没有问题了。谢谢史律师，谢谢金律。真的，我现在心情好了很多。先给他们打个电话问一下。呼叫他们一下。Hello， 那我们回公司啊。走，现在过去啊。好好好，拜拜。嗯，好，拜拜。嗯，公司见，公司见。我们不用聚在一起吗？他们好像就要去律所一起弄哎。我们明天早上可以去早点。那我觉得我们那个 PPT 没法分开做。我觉得我们三个是比较方便，但真正那边会不会太远？或者要不然我们三个过去。我对对对，我们三个去我这边把其他的东西都弄好。对，好吧，那我就先把我们现在现有的我就先开始翻了，然后你们到了改了思路跟我讲，好吧，然后中间有什么问题随时沟通，随时打给我。那就先这样。嗯，好好，拜拜。辛苦了，我们三个先碰头再说。嗯，好好，嗯，拜拜。
我没刷锅，先这样吧，明天晚上回来再搞吧。走，我太难了。你太难了，想睡个觉也太难了。哦，可怜的小绿车。哎呦！哇，不容易。但是我发现，是郭旭说了一句话，说我现在心情好多了。就他们也都有一种觉得没做完、没落地的感觉，所以当知道有机会可以再做些弥补的时候，其实大家还是兴奋的。对，这等于是他们第一次接到了一个就是被领导通知要加班的这么一个，因为之前是他就觉得没做好，自己要求下来把它弄完再回去，但这个都已经到家了。突然一个电话，就是一下就大家收拾东西再回来。律师常态，律师常态是吗？幸亏小李哲没摘隐形眼镜，你知道下了班摘完隐形眼镜，特别是女孩子敷上面膜之后，然后通知你要加班，那个心情真是崩溃。嗯，如果比如说已经是非上班时间，接到信息会回还是不回？回。我也回。嗯，男人会吗？看情况吧，我偶尔会没有回工作人员的微信，其实是因为有些时候他会给我发十几条这么长的那种文字，因为白天在工作，然后晚上回去看到了过后，发现啊，就是哇，好复杂的事情，我现在又没有休息好，我没有办法给出一个我觉得我最好的、最妥善的一个回答，然后我就先滑出去，然后把它标上那个未看，然后早上起来。脑袋懵懵的点开，啊，还是没法，再滑出去，再未看。那个文字的还好，我特别怕收到特别长语音的。哎呀，他又不能快进。对，那个是我特别害怕。而且用语音发一些工作上的事情是非常不科学、不礼貌的，因为你没法回溯。就以后你再找这个事情的时候，比如说你想的这件事，你搜文字你能找回来。啊，对。但语音你找不回来，你就没办法。还有跟你讲方言的。翻都翻不了。毛毛，你遇到这种比如说让你突然加班或者有什么事情，你的心情是什么？如果不是特别严重的需要立刻解决的事儿的话，我就不会及时的回复。毛毛像是这种性格。对，比方说，哎，你对我们下个月的工作有什么想法？那我觉得其实那就我今天说和明天说对下个月影响都不大。我要是接到这种消息我会骂人的。今天都没过好，你跟我说下个月，这不是没话找话吗？你还嫌我活的压力已经这么大，你问我下个月有什么想法？我们现在做一个小小的测试。我说到一个情境，如果你会回去加班，你就举手示意一下，闭眼啊，不要跟票。好，来准备啊，朋友们。你下班和你的好朋友约好了去看电影。这个时候收到了工作信息，你会回去加班吗？三二一，好，好，睁开眼睛，对方有四位选择了会回去，岳律师、Papi、楠楠和菲菲，这个我比较意外。我是吧？嗯，哈，我跟你说，我这个人永远都是，表面上看上去很不羁，实际上我是一个非常认真负责的人。勇敢下跪的人。我觉得可以早起的话我就不熬夜。你也没回去睡觉，你就是去看电影了呀。那也，这是我自己的时间，我会先估量一下我可不可以在早上完成。妈妈也觉得没有什么必要的事情不喜欢加班。对，因为工作和生活不要混在一起。好，我们现在已经知道两个就在这种情况下都不加班的，下面第二层次。好，大家闭上眼睛，你追了五年的男神女神终于答应你可以出去约会，这个时候你收到了工作信息，你会选择回去加班吗？三二一，好，谢谢，请放下。出了个怪咖，跟好朋友看电影的时候不加班，跟男神女神约会他会去加班，你是怎么想的？五六年都没赶上，就这么一回赶上，竟然要去加班，肯定是命中注定的缘分。哦，你是这么想的，有道理，有道理，有道理，这个思路有道理。Papi，你为什么这个时候你又不加班了呢？这可是男神啊，公
作实在不行可以再找。男行万一成了呢？那万一没成呢？那万一成了呢？追了五六年跟追没追到是两码事。他终于答应你去约会了。对呀、啊、有问题，我觉得有问题。真的有问题？不是要你分析这段恋情。难道你是抵制这个就是异性所有的东西是吧？我觉得这个事儿如果说在我没有结婚的情况下，那这个完全是我纯生活的东西，而且这个是我工作，我为了提高我的自我价值，一切不就是为了服务于爱情？你的工作是为了服务于爱情？对啊，不是为了找到一个好的另外一半吗？你现在跟我们聊天都是为了你媳妇儿。请注意，一个男的像孔雀一样，他开屏哈，他把自己弄得漂漂亮亮的，然后你有社会地位了，你有钱，你有所有的一切，那为了什么呢？为了服务人类啊。服务人类那是你先有家庭以后再服务人类，你完全都没有家庭，所有的一切这些都没有那个这种概念的时候，不会有这种大爱的。这个逻辑通顺吗？还没明白你说到哪。男的做一件事情结果不就是为了求偶吗？你的这个意思。对啊，求偶啊。对啊，我们发起一个讨论，一个成年男子拼事业是为了爱情吗？是。那肯定是啊。那请问那些单身男子拼事业是为了什么？神经病啊。毛毛为了找到更好的爱情啊，因为你最终的结果是家庭，是这个归宿嘛。其实我懂你的点，有很多男子在这个方面是非常非常容易点燃的，我觉得这种人是通常可爱而且可以交往的，值得信任的，他至少心中是有爱的。对啊，嗯，没错。好，第三个层面啊，各位准备请闭眼。工作了一整年，今天终于可以休假了，你已经拎着行李到了机场，这个时候你接到了工作信息，你会选择回去加班吗？3、2、1。好，请睁眼。就目前我跟 Papi 的所有的选择都是一样的。对。哎呀，我毁票。我们这是第一次珊珊不选择回去加班，前两次你都选择了。对。另外还有不回去加班的，还有楠楠。楠楠不相信爱情，但是相信长假。因为是这样，就是说如果我已经准备开始长假，我都已经提行李去到机场了，这个已经证明其实之前的工作都在结束了嘛，已经全部调整好了，我才会选择说我去做这个事情。所以我会觉得如果说工作上有什么问题，首先解决方案我会想着说减少我的那个长假，是不是提前回来来补救这个事情。我一年里边大概会取消个两次自己已经安排好的长假，但是我还是有一个坚持，就是春节期间不工作，一定是陪父母陪家人。毛毛有什么日子是绝对不工作的吗？尽量不工作，每天。好，我们来看一下孩子们回去加班的情况。好。38楼 38th floor， 大概是最早的吧。太积极了。哇，妈呀，好黑呀、啊、天哪，灯在哪儿啊？不会开灯在哪儿啊？这边声控的呀，是不是声控的亮啊？亮了。哇，干活干活，怎么还不来呀？来了。推式。哇，都站好了。新的一天加油，我们要冲呀。其实我就一直没走出来，从那个客厅。对，我也是回去之后脑子里全是这个事情。今天晚上我们有很长的时间去搞这个事情、我把之前我觉得有点问题的地方都圈出来了，到时候我们再看一下。我觉得我们要大改，因为要听队长的那个，把那个解决方案往前提。最后是他来讲吗？对。幸好有昆婷啊，这次。把电脑先拿出来吧，把那个哎呀，怎么还不来呀？我们还有12个多小时。我们还有改进的机会。对啊。再仔细看一遍。
你就你一个人回来吗？嗯，他们还没到。他们也要回来吗？真真应该不回来吧，他太远了。是。太突然了，真的。感觉又要熬夜了，哎。不是感觉又要熬夜，是又要熬夜了。嗯，哎呀，他们俩咋还不来？一个人好烦。哎，你们俩到哪儿了呀？怎么还没到啊？我一个人在这个地方。我们组的人不知道去哪儿了。那你跟我们来玩一会儿吧。行。就你一个人来啊？对呀。来，打开他们的 PPT 让我看一下，能让我们观赏一下。哦，我用电脑打开吧。对，我突然想起来你们有我们的 PPT。知己知彼。然后队长啊，队长，我一会儿给你讲一下我现在现有的一些思路点啊。三四十分钟我也是很大压力。明天你要是说不好的话，就不让你走了。真的是。三十啊。凉了。很着急吗？我们那要汇报的内容的 PPT 对方全都看过了，那是比内容的话对方已经完全知道我们要说什么。哎，焦虑。哎呀，我真的好自闭啊。加油啊。 OK 的，打气。我先跟你道个歉，我上午其实坚持。哎呀，别搞这些，我压力很大，不要这样，不要这样。我俩反省了自己，觉得你的思路是对的。不要，随性一点，我很随性的。昆廷脾气也好好。嗯。哦，冰莹好惨。Hello， 早上好。早上好，早上好。这两个甩着伞就来了。现在王者归来就是气势不一样。浩源好帅气。哎，这寂寞的夜呀、啊。寂寞的夜，寂寞的你，烦死了！浩源，哦，对，我刚刚去他们那边，他们说我们的 PPT 在他们那儿。当时以为课题结束了就发过去了。啊，真的是凉。我觉得问题不大。对，小问题，小问题。行吧，那就改呗。加油！哎，他们这个确实做得漂亮，对不对？也方便，漂亮到一般了。其实我觉得咱们有做得好的点，比如说咱们分析了这个问题是否属实，对面是没有的。我们也分析了，如果平台撤，平台不撤，我们分析。我们的查证的部分是对的。对，徐胜联系得到，联系不到，这些点我们都是。他们没有写的。他们没有写。然后我现在稍微再讲一下我的现在的想法啊，就是说我们今天晚上分工作。嗯嗯。你还是就准备你的。就演讲的部分。对，你的东西太重要了。那我们先把框架列出来，然后你按照这个框架，你去想你的那个稿，可以，然后去李晨那块儿，还是生成咱们一个比刚才这个要好看的一个 PPT。他就是他李晨现在在找一个模板。他们的那个解决方案有什么吗？你有看吗？其实跟大概都差不多的，但是我现在想的是再多一些方面，就是说客户没想到的问题，我们也要给他想出来嘛。好，我说完了，我等你部署了。我今天晚上让我干啥，我干啥。我说部署都来。第一做什么，第二做什么，第三做什么，然后你说让我做什么。哇，我真的是好气啊。怎么搞现在？我现在非常的丧。不要丧，不要丧。哎，下午的时候是不是我把 PPT 给他们的呀？嗨，没关系了，无所谓了，给都给了。没关系，无所谓。但是我刚过去的时候，他们一直在看。哎呀，我就觉得没有啊，就算你不给，下午他们如果问我要，我也会给啊，一样的呀。哎呀，陷入无尽的自责。那我们就只能改啊。
改啊，反正就算他们那个，我们也是要改的嘛。嗯，行。JTC， 就先按自己的思路来呗。可以，我觉得可以。我觉得我们整体是不是要换这个顺序？因为我听那个律师的意思是，要根据客户的需求出发。而且我觉得那发言稿也不简单。就我们可以在12点前，在原始这个 PT 上做一个调整，节奏上我觉得要把握，就是。我们还是先定框架，然后再去调。可以。对，然后再去改模板。喂，真真。哎。我们三个刚刚商量了一下，觉得 PPT 可能会挺大的改动的。你先说你们想怎么改吧，你先说吧。我们准备就三个人先商量，先把整体的思路重新理。因为他后面 PPT 不是要做中英文两个版本吗？就后面工作量会很大。我们觉得你先休息，先睡几个小时。我先睡，反正也睡不着，没关系，我就先把我觉得肯定是你们再怎么删也不会删掉的东西，我先把英文的写出来吧。好好好。行，那先这样啊，我先写。嗯，好，那来。走吧。来吧。把思路擦掉，重新理吧。擦掉，重新理。重新理吧。我们得有个人当客户，我觉得。试图从客户的角度去想。哦，我可以啊。我觉得我可以从那个角度来提一些东西。你想考虑什么？这个事情爆出来之后，是否会影响我们公司的盈利？请你继续提。那我公司如果陷入诉讼的话，我可能要额外支出一些人力物力，然后来处理这件事情。好。嗯，就是出了这种事情，说明我内部的管理是有问题的。太好了，公司治理。对，公司内部的治理。我们同行业内部竞争非常的激烈，我们公司觉得主要的那几个竞争对手绝对会挑这个时间对我们进行各方面的一些打压。应对其他人的商业策略，我们要及时的做一个预案。这个事情我们不能替你提供帮助，但是我们可以在反不正当竞争方面为你提供帮助。哪些反不正当竞争？比如说商业秘密保护。好，我希望你们对这些公司可以做出一个法律上的回应。我们可以首先做尽职调查，然后我们其次再向你进行法律回应。好。那种欣赏的一起好。嗯。后程。我需要在股东会上对于他们做出一个汇报。汇报和回应。那你们麻烦告诉我，就是该汇报一些什么样的内容，对，和回应一些什么样的内容。希望你们能够列一些清单给我。嗯。执行内容，好的。对一些简单的程序性问题，您是否想要有点了解？这个东西你告诉我应该大致怎么做就可以了。好的，我们会替你画一个流程 sketch structure 的。对于 Team One 的情况，你们的法务部门会组织调查吗？需要我们也同样提供调查的一些简单意见吗？你们给我提供一个简单的报告，我让我的法务部门来配合你们。好的。他俩的这个来回真的是精彩，超级有默契，好运来组合，真的。我想知道，我以国内法有利，还是说我以美国法有利？哦，对，这个问题很重要。哪个有利？又有属地管辖，你会被动的受到中国和美国的同时的管辖。对对。OK 补充一点，在刑事那个诉讼风险那个地方，我为什么会提到说会影响正常经营的意思是在于，如果一旦我们愿意或主动的让公安机关去介入的话，他可能会把我们的人控制住，对，而且会冻结我们一定的资金，这个对公司正常经营是有非常巨大影响的。哦、get 哇塞，运城怎么懂这么多、啊、特别是资金的冻结这一块特别麻烦。这是个好点子。这是个好点子。我发现我们到晚上这个思路有时候比早上清晰多了呢。谁的电话？喂。Hello。你说。你们现在确定了那个第一上来先讲的解决方案了吗？我们刚刚是在做一个头脑风暴，我们试图展开说，除了那个公司信誉，以及。那个如何应对客户之外，我们还要做哪些预案的这么一个发散。你那个文字版是不是可以给我了？马上我就发给你，但是只是说是当务之急的部分。文字版一写出来马上发我，我在路上就开始改，路上这样也不也节约时间。好的，好，拜拜。好的，好的。好，拜拜。好。
Baby， 怎么了？车到了，走吧。好，走走走。快睡快睡快睡。嗯。现在你先人能睡觉最好环境了。猝不及防。还推了个行李箱，本来过来吃零食，我给你带了小零食。哇，我哭了。哇，对面的朋友，来，我去了。你去吧，你去吧，你作为代表去。渴望的眼神。你自己挑，自己挑也行，自己挑。这边最近都怎么样啊？我们还在弄，刚刚才把框架搭出来。谢谢珍珍，谢谢珍珍。哎呦，冲，冲就完事了。我一点都不饿。哎，好累啊！我去冲杯那个枇杷水来喝，你们要不要？哎，我们一起吧，给他们也冲两杯。去拿杯子。这秋天就是太干燥了，然后刚好的花可以润润肺。那怎么办？我去吧。走吧。来嘞！啊、哦，谢谢谢谢。哇，凉凉的嗓子好舒服。干了这杯，继续加油！加油加油加油！走，明天表现顺利，一定会的，加油加油加油！所以先是第一步是发声明，对吧？嗯。然后第二步是查。其实第一步就是先从舆情控制这块来处理这个问题。这两个事情是应该同步的，不会有太大的那个。同步，嗯。对，你一边查一边发嘛。就是其实一二三步都是在同步进行的，对吧？对对对对。我们分工进行，我们先是分两个层次走，当务之急已经。嗯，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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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hree time copies of Timon's email before his dismissal.我有点不转了，我头。我也不转了，我眯一会儿就转了。我不知道我能帮你什么，我就感觉你好像也 OK， 没关系，我觉得其实也没有什么。还是要帮他翻译。翻译。还是要帮他翻译。梦话吗？利益输送也不知道是什么词。利益输送变成了关联交易了。然后我就跟他解释嘛。对，他就说查一查是不是有这个会，他们是不是真的去了。对，我拿 U 盘拷过去，拷过来就行。那我把我的发给你吧。 PPT 做完了是吗？算是。那我们就剩翻译 PPT 然后和帮菜菜串词了是吗？还差你先睡一觉。先睡吧。我觉得对方一定会说一堆有的没的点，我们的优势就是精简。然后昆婷，你的那个稿也别搞得特别啰嗦，直接说说。我都讲直接的。对，直接说一个。我发现郭旭在迷迷糊糊的时候，或者说在睡的时候非常清晰，思路非常清晰。我过去躺一会儿，要不然嗯好，出去喝杯水。以前都睡得很香，以前都睡着。你们这些同学都不困的吗？你们都不困的吗？不困啊，一点都不困啊。我都快死了。好快乐啊，工作。有病。玉成是不是有？他脑子已经不清楚了。一个一个的疯掉以后就好了。已经开始疯了是吧？再搞个英文吧。哇，你们这个密密麻麻的，我眼都花了。哼，还想窃取商业机密？窃取了我也来不及改了，好吧。PPT 都给你们了，你们不给我们点什么？用不上啊，真的，明天你就知道了。理解不了你的点，好吧。
斗嘴思路都还挺清晰的。走，出去吹吹风。啊？要出去啊？嗯。Hello, thank you, thank you very much. Hello, thank you very much. 又疯一个。Are you okay? Hello, thank you. 哎呀，明天去做汇报，就好了。旭哥 ，Are you OK？ 冷吗？穿这么多。我聋了，又疯一个。就说嘛，这听力，明天到十二点怎么办？哎，那个英文 PPT 做完了呀？那节做完了。这么快？嗯。我看一下感觉风格。你看一下，我去密一下啊。好。So first of all, the core investigation is to.Mr. Ward. OK, OK, OK. 我们去睡觉了。我起来了。你起来让我来，快点让开，把那个柜子让给我，让我来试一下蜜。你在这睡，我进去睡了。大家早上好。你完事了？来，我们清醒起来，我们开始改格式了。来。可以先休息一下，然后一会儿让、okay. 让昆汀去休息，让我去眯一下，过来跟你们演讲。拜拜拜拜，眯吧。哎呀，借你的外套用一下。嗯。哦，冰莹，哇，俊杰，我到那儿太难受了。好难啊！我已经争取让自己不难了。哎，好了好了，哎，挺得劲儿的，哇，挺好。这些剩多少？弄好了，再去检查。我要先试一下奖，这财律办公室吧，冒犯一下了。Good morning, everyone. My name is Quentin. Today I'll be presenting HYC case analysis and report. Here's the major content of today's presentation. So, firstly, how to mitigate reputation.How to mitigate reputation damages through public relationship management. So with respect to public relationship management, let me briefly introduce the suggested solution. Such solution consists of three steps. Could have potentially copied and stored the internet browsing history, copied and stored internet browsing history and emails. So take the certain actions. 楠楠楠楠看看南极星吧。楠楠跑起来。你们总说我画风抓不住，边跑边录岂不是更糊？我有超级防抖。楠楠，给南极星跳支舞吧。拍好视频先有防抖，这样才能参加十二级防抖全运会。5G 视频手机 OPPO Reno3 Pro 稳了。哎。
好辛苦。不是天天这样，平均一个律师多长时间？就比如说这种实习生在工作最繁忙的时候，咱们之前讲过诉讼和非诉的，就是非诉的律师这种状态比较多，尤其做涉外业务的时候就更多了。哦，对，因为他跟国外有一个时差的问题啊。其实每一个准毕业生或者是准社会人，他们会憧憬那个职场，然后希望自己赶快成为一个职场人，但是可能当熬夜啊或者是难熬的这个时刻到来的时候，有的时候真的是像我们看着就觉得特别心疼。有人说第一年上班的人有一些不能不做的事情，或者说有一些做不得的事情，就是你不能说累，你不能拒绝加班，你不能说不是我的问题，你不能拒绝和同事们去聚餐，你不能质疑领导的任何的决定，你不能请假，就是任何职场新人不能说 no， 就是让你干嘛你就得干嘛。他好像也觉得自己没有底气说 no， 其实真是很辛苦。你说让他加班，你说我不加班，那你不加班那好，又特别是在实习期的时候，那不加班我就找能加班的嘛，对吧？是。还有的时候，比如说同事们说出去聚个餐、吃火锅啊、唱个歌啊什么的，你其实累得要死了。但是你也觉得这种活动好像不能不去，别人说你不合群也得去，去了就啊，我好开心啊，其实心里很想回去放下一整天假装大人的这个疲惫。嗯，就是但是也没办法，就是所有的一些好像新人没有那么多的权利去做选择。我倒觉得呢，新人呢可能还舒服一点，就是因为他一切都是未知的，他兴奋。就是最可怕的是老人，就是干了一段时间了，然后想停都停不下来，嗯，没法停。嗯，对。然后那个我最难受的是，就是拍《暗黑者》。嗯，那时候我做监制，导演是我哥们儿，他是个拼命三郎啊，他一天四场戏也要拍20个小时。我最难受的是，演员只有3个小时的睡觉时间，工作人员一个过来给我换衣服的服装，男的是臭的，他只能有1个小时的睡觉时间，每天。就是他说我已经一个月没洗澡了，然后我这边我跟他说，我说你真的不能这样，这样的话会适得其反，真的大家已经不行了。我说，但是他的逻辑永远是，我也很辛苦。我说你完全可以不这样啊，这真的是大家真的搞得已经，但结果很好。这个神转折，这个暗黑一真的我很满意，很好看，他做了杰出贡献，但是这也不值得提倡。是是是，真的不能这样，真的不能这样。我觉得楠楠的那个跟拍 PD 肯定也跟别人说，周震南就是个不睡觉的人。那个 PD 真的是一直躲着你那个 PD。我觉得我生下来到现在熬过最印象最深刻的一个夜吧，嗯，就是我们去创造营那个24小时主题曲的时候啊，郭老师。郭富城老师走的，吓我一跳！啊，郭富城老师走到背后拍拍我 ，OK 吗？OK OK OK， 李波，男人对自己就要狠呢。然后我当时特别累，然后我真的，是，好，就是没有办法，但是那天熬完下来，特别就躺在床上，真的是觉得。就是真的是我是一个男人啦，好狠呐、啊、对，但是觉得很满足，对，是成长的那种感觉。对，这一夜他们如此之漫长，不知道第二天会不会有很好的一个结果。嗯，然后我要提醒毛毛注意了，这回是真的要开始预测了啊，所以不要放过任何一个细节。好，好吗？嗯，因为很多秘密就藏在这些细节里面，好不好？好，你能带领我们做出今天对的预测吗？我不能，我随大溜。你随大溜是吗？那你觉得你分析我们当中谁最能够把准脉？嗯，我相信是岳律师。你迅速上道了，看得准，看得准。好，我们来看一下他们分组汇报的情况。老伙计们，吃饭了，恰饭了，来，我给大家带了卖完的早餐。合拍，赶快！合拍，今天要吃啥？合拍，我强烈推荐猪柳的，猪柳的，嗯，猪柳还有嚼劲。走吧，走吧，开工吧。我们还去做 PPT。一会儿啊，11:30，我们15楼的大会议室，客户会听你们两组的报告，表现得好一点，沉稳一点，好吗？这是很重要的一个点啊。希望你们赢得客户的赞誉，好吗？好，好，加油。
先去把电脑拿来，把那个东西打开。我就负责练习先了，好吧？我跟你去练习吧。So today I'm the presenter of the HIC case analysis and report. Besides the presented risk, we also identified some potential risk as well. We can advise them that the company has already engaged professional legal and PR team. Are you ready? 到十五楼去。好 ，Go。所有人集合。准备一下，准备一下，我马上走了。啊，走吧。好。太紧张了。It seems like a 100% foreign-owned company. 哎呀，我巨紧张。我也巨紧张，你别说了，我。我不紧张，不紧张，不紧张。You ready for this? Yeah, they're ready for this.Hi, Alex. Hi, Sharon. Hi. Nice to see you. Nice to see you. Hi, Mr. Chen. This way. This is the team? Yeah. Chen. Alex, you sit here. Mr. Chen. I sit here? Yes.两边的气场完全不一样。嗯，大家请坐吧。谢谢。我来介绍一下哈，这是我们的客户 Alex。Alex 是从我们的总部来的法务，还有我们的陈律师是上海独资企业的法务，包律师也是飞送的高级合伙人。那我们第一组先汇报好吗？好的。第二组请在隔壁房间等一下。If you are okay, we will start with the first group. 嗯哼。4 minutes send these papers. 嗯。你好，不好意思，这是中文版的。This is our PPT. Thank you. Mr. Alex, here's the Chinese education. Oh, great. 这是中文版的程序。好，谢谢。Hi everybody, hi Alex. Hey. My name is Mei Zhen. I'll be the person giving out the presentation today. Okay. Regarding our presentation today, we break into two parts. The first part we call it priority. Those are the immediate action we suggest you to conduct as quick as possible.And the second part, the following steps, we suggest that you can take it in the future. But we need to point out that the second part is as important as the first part because it's an ongoing instance. We need to think about the long-term coping strategies. As a top priority, the first things we suggest you to take on is to engage public relations teams. We will draft and review all the text documentsfor them before they send it out. And the second thing is we will negotiate with the social platform, asking them to deleting the relevant information. And if there is some post has already been published, we will ask them to retain copies of that published information. Third thing is the most important thing here. We suggest you to release a document, list out some key information. We put it here.逻辑性比较清楚，而且呢，从客户的角度考虑，他是先放了最紧要的，那么下一步作为潜在的哪些风险要处理，比较为客户考虑的角度，这种形式和他表现的内容来说，客户比较容易接受，这也是很容易理解。Let's move to the next step, which is the active investigation for searching out the truth. We think the core investigation here is towards
team and his relevant subordinates. The investigation would include look into team's sales department records, his business expenses, his trip records, and the so-called academic conference expenses. And more importantly, we need to look into the records of transaction between team and Qingfeng companies, so to find out whether there is such undue financial advantage between them. Also, in relation to Jack, we need to have a better conversation with him just to find out why he chose to be a whistleblower at that time and what we can do for him. 今天来之前，我其实给梅珍了一点建议，不论是在跟客户交流，还是你在开庭的时候，你一定要眼神不能离开客户，也不能离开法官，你一定要紧紧地锁住他，让他关注你说的点。我觉得他今天做到了。We understand that one of your main concerns is that some clients has showed their concerns and they wish to terminate some business relationship with the company. So that's the main part that we want to focus on. We can have a better communication with him and we can even send out some legal letters to him. According to the contract law of China, bribery is not a reason for the termination of such contracts.So we need to point out in the legal letters and send it to our clients. So what I've said before was the first part, and we move to the external risk and internal risk as the next part. So we call it the following steps. Like I've said before, it's the things we can do it in the future. We don't have to do it right now, but we need to know what's our options as the next steps.Firstly, it's very important to understand that under the zero corruption tolerance policy of the Chinese government, the supervisory authority are very sensitive to suspected bribery acts. So not only Team Wang, but also the company may be held liable for such crime for what Team Wang has done. This is the reference case we want to introduce to you. I'm not sure whether you guys have heard that case before. It's a quite famous case.Because the fine here was quite huge, the hugest fine ever happened in China at that time. So in order to prevent what happened to that company, that's the things we advise you to take on as the next step. So we need to find out those evidence to protect ourselves. The first evidence you need to find out is to prove that Tim conducts such unlawful behavior was solely for his personal benefits and has nothing to do with the company. And the secondly, the board of directors or the shareholders has never give any relevant instructions in any forms. We also need to prove that. And finally, we need to prove that the company has nothing to gain from such unlawful behavior. Okay, and above are all the presentation today. Thank you. Thank you.Alex and Mr. Chen, do you have any questions? Yeah, I have two. One. My client would have appreciated if you had made some annex to your presentation. That would have been useful. My client would like to see a complete list of the laws that you claim may be breached and the potential penalties. Yes, we understand that. We have prepared that as well, but I think it's too much into details, so I did not... Okay, fine. But anyhow, it's not attached to this.Here's some law about the crime situation. It's from the crime law of China. The first law is Articles 389 and the 164. The 389 is about the crime of offering bribes to states or non-state functionaries. That's why we can let the Team Wang, if it's true, let him take some responsibilities. As for the relationship,between he and the Qingfeng companies. If it's to assure it's true, we can think it about Article 271, crime of duty embezzlement. It means he's one employee in the companies, but he through some channels, through some ways, to transfer the interest into his own pocket. Understood. Thanks. About the confidentiality agreement, you can forward that, right? Yes.
我这边比较关心的是您刚刚提到第一点，就是这个 top priority 里面的这个关于公关相关的问题，然后这边提到我们需要尽快要删除掉这个他发的这样一些信息。对，我想问一下我们现在有哪些手段可以快速的去把这件事情尽快解决。这个会联系到我刚刚说的第一步，就是跟这个公关公司联系，但是公关公司所发出的所有声明都会经过我们律师的审核，然后才会允许他对外发出这样的声明，包括对于这些平台的警告。所以我理解主要是把这个问题交给 PR 团队去解决。是我们跟他一起解决。好的，行，我这边暂时没有别的问题了，谢谢。好，谢谢。好，谢谢，谢谢你们。然后第二组让他们进来吧。好，他们考虑的视角是比较全面的，但当然还是会有些小的差错和一些缺乏经验的。就是没有经验。这个是在他们导师的指导下做的吗？还是？不是不是不是你们，不是你们，他们完全自己独立做。就他们想的哪个点，连点都是自己想。没有任何指导。好，那应该不错。It's also 你们可以准备进去了。这么快吗？这么快吗？你把手卡先整理一下顺序。快快快，那个有顺序，按圈按圈圈圈。好，那我们去了。去吧去吧，就这样开始吧。别紧张哦。加油，好好站，好好站。我一直以为只是一个高管过来。你说这么大个上市公司的法务，总不能。真的跑过来听我这个小屁孩子叽里呱啦讲一堆。我跟你讲，我全程看那个 Alex 几乎就没有有过表情，就一直。我觉得大家努力了一晚上，还是要相信这晚上没有白做。我觉得我们的方向应该还是对的。第二组。Alex, this is the second group. They come give us the presentation. Hi.好紧张。They gonna start now? Sure. Hi. Good morning, everyone. My name is Quentin. Let me briefly introduce my team member. So this is Liam, and this is Flora, and this is Joker. Today I'm the presenter of the HIC case analysis and report. 哇，他口音真的很好。对。With respect to your specific request.We have come up with two several resolutions, the presented risk and potential risks. And firstly, the presented risk. The reputation damages and the client's concerns. So it's worth noting that the potential risks is also important for the company to maybe encountered. So we have also provided some resolutions with respect to that sort of risks. 两边的策略是不一样的，一边直接给解决方案。另外一个先提示风险。对，我们要去展现一个完整的可能性给到客户，要侧重提了风险在哪里，是有非常大的优势的。According to the reputation damages, we have provided three general steps. And firstly, we strongly recommend that HIC companies communicating with the social media and sending the letter to urge them to.Delete or withdraw such information that controversial views that need further proofs. And such request is supported by the Section 36 of the PRC Torts Liability Act. 嗯，法条。他们想到了，好棒。It is also a very effective manner that could prevent further controversial information and posts being made through that social media.And second one, we suggested that HIC to make public declaration in terms of the response to the present bribery posts that express we will reserve the right of litigation and will pursue legal claims that if any defamation has been suffered. Thirdly, we think HIC company could directly initiate negotiation arrangement with Jack Hu, who was committed offense of infringement of team's right of privacy under the PRC's Torts Liability Act. This is for the purpose of urging him or to reach an agreement that Jack Hu might be able to delete or withdraw such a negative posts. 第二队做的相对好一些，法律上的点是比较多的，因为我们毕竟是做律师的。
第一个呢，给了很多建议，也许确实能解决问题，但那个不是我们最专业的方向。In terms of the second concern, of how to what extent the company could do made to respond the client's concerns. The clients might ask, is the bribery action truly existed? By investigating the transaction details and reimbursement lists and the contract terms, we could calculate if there is any large differences between the agreed price and the transaction details.Which shows Team Wong was having abnormal contact with the affiliated company, and also have a look at the official information of Qingfeng Corporation Limited as well. And also we would provide some solutions to the potential risks. But it's worth noting that Jack Hu might copy and store email and the employee's browsing history as mentioned in fact. So it's also an issue of deposition. But we thinkSuch deposition process is much more easier than the prior one because nowadays there's a lot of data recovery software that... I want to ask a question. To collect that sort of data being used or being collected. Any steps, right? And lastly, enforcement of internal auditing. As mentioned in the material facts,We strongly recommend that HIC to design an effective internal auditing mechanism for the purpose of strengthening internal auditing. So today, my presentation is just finished. So if anyone has any questions, just do not hesitate to ask. Yeah. I have one, yeah. You say that, you know, on the potential risk side, yeah, you know, it's vital.To collect and preserve any evidence. Yes. I mean, you say there's software, yeah, that you can run to check. Yeah. So how do you propose to get access to his devices legally? It does have some protection under Chinese court, but you could have, you could apply the injunction or could apply the court orders to obtain that sort of information. You could have a try. Yeah, yeah. I understand. And notwithstanding the complexity of making the application, have you considered making it? I'm sorry, because I'm not doing.I got three team members that who is majoring Chinese law. Might have a discussion and reply to. Please. 是可以的吗？在我的观点里，应该因为他还没有进入到一个刑事领域，这样的一个收集证据的方式，应当是不可取的。Okay. Sorry, Alex. So based on our discussion, we found that the court injunction could only apply for.The criminal offense. So it's not available for a civil? Yeah, not available for civil. Okay, thank you. Thank you. Ow! Wow, 好难。哎呀！哇，这。不好猜哦，很难，真的很难猜，我觉得。现在双方都有纰漏，那我们就从他们表现。首先，你觉得从主讲人的流利程度，昆廷的表现好像好一点，而且昆廷脱稿了，对，梅珍好像时不时还会看一看。嗯，好，然后从 PPT 的结构表现呢？哎呀，各有优劣吧。各有优劣，那从后面的问答的表现呢？梅珍，梅珍他们会好一些，纰漏少，至少他答上来了。对，但是确实是不是没有办法证明他们有很明显的优势的表现？没有特别明显的优势啊！怎么那么难呀、啊？这一期，这要搞错的话，我们会吃大亏的。啊，着急啊！
王老师你觉得呢？我也是这么觉得。你刚刚看你觉得是不是挺难的哈？没怎么看懂。根据氛围感觉，我感觉应该是他说了大实话。是，虽然看翻译了字母，但有很多字儿就是单个分看字我能看懂，连到一起啥意思？对，会有这个问题。啊，语言这方面我倒是没有什么障碍，我基本上可能比看中文的更方便一些。天哪！哪里传来的笑声？后台都笑笑死了都。后排对你的英文表示了欢笑、表扬。那我现在就说一下我的判断了。这只能是通过阅历了，真的。岳老师，给我的感觉呢，在汇报的过程当中，其实我还是挺喜欢昆平的那种汇报方式的。我要给你讲风险，预判可能会遇到的这种风险是什么，那这个风险有现实风险，有些潜在风险，我给你指出来，然后如何来应对。我觉得昆平这个其实是讲到的了吧。但是关于如何取到这个人的电子设备上面，那有点过于想当然了。结果被客户抓到了。对，因为对面来的是法务嘛，他一直在说你是否能访问他的手机合法的，其实这个我会觉得是个蛮严重的问题。对，像梅珍他们这一组的话呢，他是直接给出了建议，首先要做什么，而且它分两个不同的阶层的，一个是首要现在重要的，另外一个后续可以怎么做。那如果说从这一个点上来讲的话，那梅珍这组应该是占优势的。但是客户提到的说要一个附件，有一些详细的列表，他没有做在附件。我觉得可能是因为他们都受到了上一次的打击，可视化的打击。我觉得别的都各有优劣，但是以这个问答的情况来讲，就是双方互相补救，还是梅珍这一组可能会让人感觉充分一点。对，我们安静5秒钟，中场休息，我给我国外的律师打个电话。不用，你就是旁边有人已经笑的，他们可能觉得你在国外没有朋友。我们就这样冷静5秒钟，闭上眼睛，左手代表昆廷组，右手代表梅珍组。OK， 来，5 4 3 2 1，请选择。全票通过，那我们就对自己的选择负责任，好不好？好好好，来吧，盖上我们的 offer 章。感觉我们今天在盖的时候都不是很雀跃。真的紧张。原本我们觉得就是说肯定是没问题了，结果没想到两队其实相差的不多。从进步的这个程度上来讲，昆廷他们这组进步的程度非常的大，非常大，大的可怕，大到了说这两队其实可以说是势均力敌的这种，也有达到这种程度了，绝对是。而且他们有一点难的就是因为大部分的问题是用英文提出来的，然后有些实习生他其实没有办法直接用英文工作，特别像昆廷这一组用中国法再讲给你，你再用英文再跟对方交流，这个其实我觉得临时努力是来不及的。大家有没有这个职场短板，是突然一下碰到就是会这怎么办，使劲也使不上。我有。你是什么？演吻戏。吻戏怎么短呢？就是没有办法，我们嘴短，吻别人嘴短。对，吻别人嘴短。因为演感情戏本身你在一群人面前啊，就突然啪一群场工拿着板儿还在这拖着离你那么近，对，然后让你跟一个人特别含情脉脉的说话。哦，这个真的很难。感觉我是始终觉得吻戏有这个必要吗？两个人的头快要碰上的时候你拍个影子，是不是拍一个什么其他的不是更美吗？好老，真的好老派啊。就是两个人快要接上手，然后这个镜头往上摇。那我问你，有的作品里面甚至还会有一些比如说脱衣服激情戏，
那也是没必要的，对不对？那不行。啊，就是郭老师是可以拍激情戏，文戏不用来。那我就更不拍了，没人找我拍。毛毛有短板吗？我还是面对镜头，还有很多人的目光看着你的时候会很不自在，嗯，就尤其是在台上，我就路都不会走，嗯，平时走的也很顺，平时走的也很顺，平时走的不顺出问题了。跟大家声明一下，毛毛平时走路是顺的。我觉得我最大的职业短板就是南方口音，现在好一些。我记得我刚进大学的时候自我介绍，在南方嘛，大家都叫我莹莹，主要是大家好，我叫蓝莹莹。老师说你叫什么？我说我叫蓝莹莹。你叫蓝莹莹？我说啊、哦，我叫蓝莹莹。我十八年了才知道我叫蓝莹莹。娜娜去参加考试的时候，老师喊我叫谢拉。谢拉？真的假的？最小最小的时候，十几岁的时候，谢拉。还有那个北方口音，让我最难过的就是那个儿化音啊！我当时刚来北京，真的是把我念崩溃了。我当时就矫枉过正嘛，矫枉过正了以后，我就变成那个老板儿来一碗方便面。矫枉过正，好难啊！就什么都想要来一碗方便面，什么都想要加儿化音、这个。这个是真的，真的。有一个南方演员乱加那个儿化音，后来被导演打了。啊？怎么了呢？导演儿。你在说什么？你从来就没有把我放在你的眼里。你在说什么呀？蓝莹莹，真的很容易出错，特别是南方孩子，真的太容易出错了。哦，这个是真的。好，职场打怪升级，考核拼尽全力，接下来进入到让人紧张、让人期待的京都念慈庵发榜时刻。我好难受啊，我们两个问题都没有回答得特别好。很尴尬，他问我就是有没有什么法院的禁止令可以让他干嘛，我完全不知道。还是要好好的学中国法。最烦的就是我们在讲说他在看你们的材料，这很难说。哦，对，他们有在看你们的。哇，这个有点打击了。哎呀，不行，我不害怕客户，我害怕徐律师。我今天全程都没看四个律师，我一直在看那个 Alex 的表情。Alex 的表情真的很差。Alex 有什么表情 ？Alex 有。我今天跟那个 Alex 唯一的交流，就我给他 PPT 的时候，他说了个谢谢。This is our PPT. Thank you. 我说 This is your PPT. 好尴尬。也不知道这次谁做得好，希望这次还可以吧。哎，我觉得我们组肯定输了。太紧张了，天，太紧张了。感谢你们，感谢我的队友们。咱们进步很大。单独聊聊吧，一起啊，一起聊，我们一起聊吧。那徐律很不满意的样子，你先吧。徐律，
妈呀，好可怕。你们没有坚持自己的立场，他们强他们就一定对吗？啊，俊杰，你这两个是一个逻辑关系吗？行贿跟利益输送不是一个逻辑关系。那你就照搬了。是，这是我的问题。你看他们的价格，你有没有发现什么呀？从事实查清两条路径，其实你们之前是采用这个架构的，后来你们采纳他们的方案。我是觉得就是很多东西是应该坚持的，你们没有坚持，你完全照搬套用，然后不讲求内容的客观准确性。对，其实按照你们昨天的架构，每个点细节化，那是客户听得最舒服的。你们动摇了整体逻辑结构的舒畅性，客户听得很累，他没有直接清晰的答案，这个可能是我们今天最大的一个问题。我相信你们是有自己判断，当你觉得这件事情是对的时候，我希望你们坚持。我处理过的刑事案件可能已经到近千件的这种情况下，才有最直觉的判断能去处理个案，但这个过程就是逃不掉的。我没有希望能够在简单的一个月之内你们有一个完整的蜕变，但这个东西没关系，就我最起码你们感觉到了弱势在哪里，跟对方比对的差距在哪里。不是说你们能力不及，天资不够，不是，是因为你们历练的不够，你们对给自己要充分的耐心。好，昆婷，客户有询问中国法下面的问题，你说我因为不是中国法的，所以说不应该说我没学中国法。你应该告诉客户说这个问题呢，我们先团队内部我们先探讨一下。嗯，不需要做很多的解释，因为客户想要的是一个 reliable 的一个回答。成年人的世界里面没有那么多童话，也没有那么多的逆袭。嗯，下班回去好好睡一觉，好吧。啊，谢谢柴律。谢谢柴律师。要不要一起来喝咖啡啊？哦，好啊好。我把你们昆婷召唤来了。OK。他不来了，感觉不敢过来了。你看，昆婷，昆婷，来啊！真的叫你喝咖啡啊？那真的喝咖啡？真的喝咖啡啊？我还挺想喝的。那我给你那个稍微 light 一点，好不好？好。你最喜欢的两小只来了，咖啡，我太困了，我也来喝杯咖啡吧，都受不了了。这里怎么热热闹闹？我也去凑个热闹。你怎么这么招人啊？突然之间，大半个事务所的人都在你这儿了。大半个事务所，剩下两个在干嘛？剩下一个不来是因为已经昏迷了，冰已经昏迷了。哎，好快的时间怎么过的？对，我就觉得好快哦，我这一想还有一个星期就结束了。对，真的觉得蛮快的。刚刚才熟悉，然后总算结束了。我想结束。开玩笑啦。那天是姑姑在跟我感慨，然后我昨天突然之间我自己也感慨了。嗯，好快啊时间。然后你们就要各奔东西了，当然可能会有人留下，但是更多人会各奔东西。对，大家都要有自信的说我要留下来的。留下跟其他地方我们都是各种无限可能，都好的。对，嗯，确实好伤感啊，这么好的阳光。哇，外边好漂亮呀。我们可以拍合照吧。好，拍合照吧。拍合照，拍合照。瘦的站在最边上，胖的站在后面。都在了吗？都在了吗？在了在了在了。哎呀，这个脸绝对小。实习生每晚呢都会用拍视频超防抖的 OPPO Reno 2来拍摄 Vlog。 第一次当队长，今天其实这个成绩的话个人还是比较遗憾的，就是我第一次觉得我对结果有一种感觉了，因为这一次不是我一个人，是我在这个组里面背负比较大的担子的时候，会承载别人一种希望的时候呢，这种感触还是比较深的，不想让这个辛苦白费，有点遗憾吧。但是我觉得我跟大家相处，公司是很开心的，我希望他们也是这么觉得的。
好感动啊。是。还是希望大家可以坚持你现在在做的事情，因为我觉得当你努力的时候，一定有一天某一个机会可以帮你点亮你梦想的那盏灯。Yeah. 就像我们要点亮我们今天代表成长的小安灯。Yeah. 努力攀登，祝你离 OVO 更进一步。接下来进入到我们京都念三的点亮时刻。来了啊，我们这回让毛毛来好不好？好好好好。毛毛不是，你就不，你人不来，你说三二一，因为这个是它里面有个机关，你知道吗？你说三二一，它是自己亮的。来，什么情绪？什么情绪？开心，对，喜悦，祝福，祝福，对，起伏的那种，对。三，一，哇！请注意何老师的动作。难道不是真的开心吗？开心，特别开心。好，在这一次的这个飞速的课题当中呢，我们看到了我们实习生另外一面的成长。下一周我们就迎来终极课题了。那么在终极课题当中呢，我们也特别希望我们的加油团能够预测对，然后继续点亮我们代表成长的小安灯，好不好？好。我们今天再一次谢谢毛毛。谢谢毛毛。谢谢。好，感谢一下我们的合作伙伴。本节目由呵护你的肺、呵护你的美、呵护你加班不累的京都念慈庵独家冠名播出。本节目由拍视频双防抖 Vlog 得心应手的 5G 视频手机 OPPO Reno 3 Pro 联合赞助播出。好了，我们将和观众朋友一起关注我们实习生的持续成长，我们下周再见，拜拜。本节目由呵护你的肺、呵护你的美、呵护你加班不累的京都念慈庵独家冠名播出。本节目由拍视频双双双防抖的 5G 视频手机 OPPO Reno 3 Pro 联合赞助播出。拍视频双双双防抖的 5G 视频手机 OPPO Reno 3 Pro 邀您观看下期精彩。今天我们要发布我们最后一个课题，模拟法庭，是2-2的比赛。我们决定在这次模拟庭审时，让大家身披这8套中国律师的律师袍。希望你们在明天的庭审当中能够充分地表现出自己的风采，也能够步入这套律师袍，把我们的一个月修得的所有的技能全部发挥在这个庭审里边。中国律师明天会展现应有的风采，加油吧。如果愿意给我这个机会，我将用毕生捍卫法律的尊严。代理人郭旭、薛俊杰、李浩源、何运成、邓冰莹、梅珍、蔡冠廷、李晨，已获得委托方的特别授权。全体起立，现在开庭。我怎么还来，你怎么还来。可是海绵宝宝，你海绵宝宝。章鱼哥来一个。我们的头发要没了，你看地上这么黑，明明就是我的吗？所以我连发色都保不住了，是吗？小时候特别闹，我爸就把我送到了新疆的一个戈壁滩。当时我6岁，我觉得在没有人帮你的时候，你真的你得自己承受。我觉得会很不被人喜欢。为什么？就性格太强了。这个事情是很麻烦的，就是你以后会可能去真到社会上，你这个事情不由得你的，所以你会比别人负担更多。俩人都哭了。嗯。打开微博，进入令人心动的 offer 话题，超多精彩互动等你参与，边看边聊，更有机会赢节目周边。感谢新浪娱乐、绿洲、腾讯青年行、知乎、界面新闻客户端、扇贝单词、凤凰娱乐、网易娱乐、中华网娱乐、中国青年网、中国娱乐网、一点资讯客户端、扎克新闻客户端、腾讯看点、兴趣部落、腾讯极光、极光 TV、塔读文学、网易新闻、搜 APP、搜狗输入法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